Hello，大家好，我是 AI 葵。怎么样，声音还 OK 吗？会不会太小声，还是太大声？今天我们就来继续讲这个 Nerf 它的其他的一些论文。对，然后上次我看了这个，就是就是那个影片的统计啊，就发现怎么突然上一支影片过后，那个观看数啊，然后订阅人数就突然增加了，就比之前多很多。就想说，果然还是要拍这些就是关于 AI 的影片才比较多人看。好了，其实这个东西我很久以前其实就想拍了，所以我一开始也有拍 Nerf 的影片嘛，然后之后就一直在研究，然后就想说中间有想说要不要停下来拍一下，但是因为太有趣了，所以就一直沉迷在自己的研究，就没有再拍影片。然后最近感觉就又多了很多研究，然后之前的也差不多告一段落，就想说把学到现在的一些内容就跟大家分享一下这样子。好啦，前情提要大概是这样子。那声音没问题的话，那我们今天的这个直播就开始吧。那今天原本预计是就是讲那个，因为上一个礼拜内容主要是在那个嘛，就是 Nerf 它的很多扩充的应用，然后就给大家看一下很多很厉害的图片这样子。那今天的话，原本想说就是介绍另外一类的扩充，就是这个 Nerf 呢，它原本是训练的话，你需要很多这个照片，比如说像是这样子，你要像这样子可以生成很平滑的这种，这不算360度，不过就是一个螺旋状的这样子的影片。那你所需要的原本输入的影片，原本输入的图片是大概30到60，反正越多越好。但你就所需要的这个图片的数量呢，最少也需要就是数十张图片，你才有办法生成像这样子就是这么平滑的一个影片。那今天的话呢，是想来讲说其他就是更实际的应用，因为有些时候你同一个场景你没有办法取得很多的图片。那比如说假设这个场景你只有3张照片，那你怎么样才能也像这样子就是生成一个很平滑的影片？那这个部分也有很多的研究。那这个是今天呢原本第一个想要介绍的东西。那第二个想要介绍的是，就是上礼拜的直播当中也有提到说，这个 Nerf 这个手法呢，它是呃生成一张图片，它是需要比较久的时间。比如说像这样子一张图片，它可能实际才640P，就是大概640×360的这样一个图片大小。那它生成这样一张图片呢，就需要大概30秒到1分钟的时间，而且这还是在就是很高级的 GPU 上面运行所需要花的时间。比如说像我的 GPU 就是2080 Ti，这已经算是现在比较好的，就是个人可以持有的。但你说什么伺服器那种 Tesla V100啊，或者是 TPU 那种更高级，当然就更快，但那就不是一般人可以负担得起的。那即使是在一般人可以负担得起的，就是比较好的 GPU，那它生成图片还是需要很久的时间。那在这方面呢，也有许多研究，就是研究说如何加速它生成一张图片的时间，这样子。好，那这是原本今天想要介绍的两个主题。那在正式进入这两个主题之前呢，因为就是上一个礼拜的内容，就是介绍它生成图片很厉害的那些扩充包，其实我还有很长的一个清单，上礼拜大概只介绍一半不到，那我今天还是想再讲几个我觉得比较有趣的，然后看起来就是你一看就知道这是非常厉害的东西。OK，那我们就先从这几个比较厉害的生成图片的扩充包开始讲好了。好，比如说
那我这一样，今天也是一样，就是没有就是固定的一个顺序，就是不是按照时间说先来的就先讲，就是先发表的先讲这样子，我就是随机的一个顺序，想到什么就讲什么这样子。好，比如说这个东西 HyperNerve， 这个东西呢也是他们对这个东西呢同样也是就是原本发表 Nerve 其中的一群研究者，那就是 Google 的一些研究者他们所发表的论文。那他们在这个论文里面所要实现的就是，我记得上个礼拜有讲到说，就是如果这个场景里面有移动物体的话，需要有另外的方法去对应这些移动的物体。那他们这边所要处理的问题又更复杂了，因为在上礼拜所处理到的那些物体，比如说我有讲到的这个 Neural Thin Flow Fields 这个东西，大家还记得吗？就是一个小孩他在玩泡泡，然后呢，我们可以从这个影片当中，就是把时间跟空间两个不同的维度分开来，那我们就可以做到，比如说固定照相机，然后固定时间，然后只移动照相机，或者是中间这边是，稍等一下哦，它这个 load 比较慢。那中间这边是它固定照相机，然后移动时间这样子，就是照相机始终在中间，然后这个小孩慢慢的移动，就是他们可以分离两个不同的维度，就是时间跟空间这样子。但是呢，在这个设定里面呢，他们所处理到的物体，比如说这个小孩啊，或者是这些这个泡泡的，我不知道怎么说，这个手杖，还有这些泡泡呢，他们基本上都可以把它想象成是一个钢体，就是英文是 rigid body。那也是就是说，它们之间的相对位置是不会移动的。比如说这根杆子，它不会突然转到一半，它就变弯了，或者是突然就变短了之类的，不会。那这个小孩也不会说他就是玩泡泡玩到一半突然变高了，或者是就是他就突然就形状就变了，他不会。那这个手法呢，它是主要就是处理到这种钢体移动的时候，它可以也是成功的把它训练出来这样子。那在这个 HyperNerve 里面就更复杂了，比如说你可以看到这边是他们所有研究者，他们就是扮一些很奇怪的脸。那这些场景比较复杂的地方就在于说，那他们的这个形状是会变的。比如说你嘴巴，你可能是闭的，然后后来张开了，那这个在那个3D 的这个模型上面，它就是有一个拓扑的变化。就比如说你可以想象原本头是一个椭圆体，然后它突然中间开了一个洞这样子，它就是形状就跟原本的不一样这样子。那他们就可以用他们的方法呢来就是处理这些非刚性非钢体的场景这样子。比如说这边他们举了很多个例子啦，我们从一开始看好了。这个的话还算偏钢体的，就是一个不知道什么机器，然后正在移动，这还算之前那个 Neural Thin Flow Fields 也大概可以对应。那这个就人脸的这些变化就比较复杂了，比如说你在这边看到的时候，它是嘴巴闭起来，那它可能就是一个这样子的椭圆体。那之后呢，它嘴巴慢慢张开了，那里面的构造又跟一开始不一样，那就需要特别的一些方法去处理它。或者这个东西也是，它是水嘛，水原本是一个透明的液体，然后这边的液体慢慢倒下来，这些都是上一个方法是我们大概利用光流的方法，就是你可以知道每一个像素它移动的方向，然后去重建这个场景。但这个场景就比较复杂，因为它是这个水除了倒下来之外，它的这个颜色也有所改变这样子。那应该还有更复杂的。可能这个剥饼干的算是里面最复杂的，因为它就是原本是一个圆柱体，饼干嘛是一个圆柱体，然后它把它分成两半，那分成两半这个构造就有所变化，这样子，就是从一个物体变成两个物体这样子。那虽然说这个手法也还是没有到就是完美的境界啦，它虽然可以，只是看起来
就是算是完美的重现了这个场景。但是如果你仔细看的话，你还是看到说，在这个剥开的过程当中，它饼干的这个切面会有一点变模糊的这个情况发生，这样子。对，那对这个研究，这些研究者其实他们就是在发表这个论文之前，还有发表一个叫 NeurFi 的东西，就是他们中间显示的这个论文，它是在对应说，在处理说，如果一个人自拍的时候，通常你是拿着照相机嘛，然后对着自己，但其实这个过程当中，你虽然人你自己觉得你是不会动的，但是其实你还是头啊或者是眼睛，你会稍稍的有移动，比如说你的眼睛可能会跟着这个照相机移动，那这时候这个场景就会有刚才所谓的这些非刚性的 non-rigid 的一些变化，那他们就是用这种手法去把它解决的。Hello， 叶子果酱安安，今天呢，对，讲解 Nerf 的另外一类应用。那最近呢，我就刚好找到有一篇就是关于这个 Nerf，虽然不完全是 Nerf 的论文，但它就跟机器人有相关的。我等一下也可以介绍一下，因为我知道叶子果酱是对机器人比较有兴趣的，就刚好最近又出了一篇论文，是关于机器人的这方面的应用。等一下也来稍微讲一下。Hello， 宾利安安 ，Cool。好，那这个是 Hyper Nerf，这也算是蛮老的，其实可能都是去年的了，也不到去年啦，可能今年4月之类的。好，那我再继续介绍下一个。想一下哦。好，对，我自己是比较有兴趣的，我来介绍一下，就是这个。这个 Neural Scene Graph， 那这个东西呢，它是在把那个 Nerf 的方法应用在这个自动驾驶的场景上面。那因为我刚好也是就是研究自动驾驶这一块的，所以我就特别的对这个论文有兴趣。那其实蛮令我惊讶的就是这个 Nerf 它虽然就是已经出来很久，而且有这么多的扩充包，但是呢，实际在自动驾驶的场景当中的应用，到目前为止，这个还是唯一一个，就是还蛮令我惊讶的，因为我觉得其实应该也不难吧，因为我自己也算是实现了一些其他的东西，那之后也会发表论文，如果有通过的话，再跟大家报告一下或者东西。对，就是其实在自动自动驾驶场景应用，应该也是没有那么复杂，但是就是很让人意外的是，到目前为止还是只有一篇论文是这样子的。那这篇论文它主要在讲什么呢？主要先给大家就是稍微讲一下，就是自动驾驶跟自动驾驶的场景，为什么我个人觉得可能比较难应用啦。这边好像没有一些例子，我找一下 Kitty 的一些场景好了。哦，对，刚刚那个就是那个论文就是在这个 Kitty 的自动驾驶资料集当中应用。那这个关于这个的影片，我很久以前有做一些，就是怎么把这些资料显示在那个 ROS 上面的一些教学。Hello Nagi-san，こんばんは，安安。今天呢继续讲这个 Nerf 的应用。那现在在讲的是在这个自动驾驶场景上面的一些我觉得比较厉害的应用。OK。那它是在这个自动驾驶的场景上面应用。那这跟一般的，就是我们刚刚看到的，是 Nerf 原本的在这些小型的场景里面应用最大的不同就是它的这个自动驾驶它的照相机的移动的范围会比较大。我们刚刚看到的这些呢，它其实都是，比如说这个恐龙的标本，它其实都是在一个就是比较狭小的范围当中，就是可能大概往左移2步，往右移2步这种比较小的范围之间所拍到的多数的照片，或者像是这些小物体的话，它就是绕着它360度拍。那这些
就是相对来说那个照相机的移动的范围就很小。那但是在自动驾驶当中呢，你就是车子就一直往前开嘛，那所看到的这些范围啊，还有这个照相机移动的这个范围就会变大，那这个也可能是一个就是一个难点，对。但这些难点还是有解决的方法啦。那在这篇论文当中呢，它是其实它没有去解决这些东西，因为它实际所应用到的这个场景都是也算是范围算是比较小的，它可能就是车子开一下就停下来这样子，或者像是比如说这个场景里面，它就是基本上就是完全车子就在等红灯，基本上就是停下来的状态啦。所以它其实这一篇论文也没有去处理我刚刚上述提到的这些问题。但这篇论文呢，它所处理的是另外一个问题，就是他的想法是他想要把这些对，我们刚刚说移动场景、移动范围比较大嘛，除此之外呢，还有更难的部分是，即使你在移动，那旁边的车子也是跟着你一起移动，他们不是静止的。对，那要怎么样处理这些移动的车呢？他这边就提出了一个新的看法，就是它是利用这些物体的3D 的 bounding box。那因为这个 Kitty 它是一个就是有这个3D bounding box 的资料集呢，所以它就利用这些 bounding box。那每一个 bounding box 里面都是一台车子，那它就把这些每一台车子都训练一个独立的模型。就你可以想象说，每一台车子呢，它都有一个这个 NERF 的模型，去就是生成它这个车子的图片。对，比如说这个场景里面就有4台车，那每一台车呢它都训练一个独立的一个模型出来，独立的这个生成图片的 NERF 模型。那还有一个模型是关于整个背景，它也训练一个模型。那当它有了这些就是完全独立的模型之后呢，它就可以对这个场景做任意的编辑。比如说它在这下面就给了很多个例子，这怎么放大？好像没办法放太大。我看这个影片能不能放大好了。对，让细节不会特别的讲，对。对，那这边的话是结果的部分，大家可以看到说，因为它有这个物体的3D 的盒子，所以大家就可以把这个背景跟这个车子做分离，它就可以，比如说我就只要这个背景，或我只要车子，那当然它也可以把2个融合在一起，那就变成右边这个形式。那它可以分离之后，它就可以对独立的这些车子进行一些操纵，比如说呢，对。比如说像这样子，它就可以自由的去移动这些车子。比如说原本这些车子都是笔直的往前开的，但是呢，它就可以在经过一些后处理，就把这些车子呢自由的，比如说做一些旋转啊，或者做一些平移，然后达到就是生成不同资料的目的。因为我们知道，在这个自动驾驶上面，就是你需要很多的这个资料去训练。比如说你想要侦测到车子，那你就要有很多个图片跟那些车子的2D 的这些 label 去做训练。那运用它这个方法呢，你就可以在同一个场景里面就可以生成非常多的不同的这些 label，那就有可能可以增加这个物体辨识它的这个准确性。这是它一个可能的应用。但也是我现在目前在研究的啦，所以我就比较熟他想要干嘛。对，那除了移动车子之外呢，当然它也可以像就是刚才那个 Neural Synflow Fields 一样，它也可以就是把时间啊跟这个空间做一个分割，然后就是单纯控制一个变量，比如说它这边就是固定时间这个变量，然后只移动这个照相机就可以生成像这样子，原本这些车子是在动的，那它就可以把它固定起来，就是达到右图的这个效果。对，好，那这是关于自动驾驶一个，就是到目前为止我唯一知道的一个应用。OK， 好，那这个也再到这边告一段落，再讲几个就好。讲几个最近出来的，看起来就比较厉害的。
这个 ref nerve。OK， 那这个对，我们一开始这个 nerve 的讲解的时候呢，我们有说它可以就是除了你可以自由的移动这个照相机，然后生成这种就是任何任意轨迹的影片之外呢，那它还有一个非常厉害的地方是它可以就是完美的就是重现那个光的怎么说光的反射。比如说这是一个会议室里面的场景，那原本照相机移动的时候呢，你这个在荧幕上的反光就会有所变动。那在训练完 NERF 之后呢，它的这个模型呢，可以完美的重现这个荧幕反光的程度，就是不管你照相机摆在哪一个位置，那它就是可以很正确的模拟出它那个反光的样子，应该会是长什么样子。我们看左边这个图就好。好，那在这个 ref nerve 里面呢，它又把这个想法呢更往上就是推了一层，就是原本的这个 nerve 呢只考虑了这个我们看这个东西的角度。怎么说？原本它这个训练的方法是，你每一个图片都有一个看这个看这个荧幕的角度，比如说，因为你有很多张不同的训练照片，所以你就知道很多看荧幕角度不同的时候，它所发出的反光。然后呢，在这个 ref nerve 里面，它又把这个看的角度呢又多往上推了一层，它是把这个看的角度呢就是分作两个东西来学习，它是训练这个法向量跟这个反射的向量。这边的话稍微讲一下，因为这个可能我觉得是蛮有趣的啦。这边我想讲的比较深一点。宾利，我等一下再回你。对，原本呢这个 nerve 的话呢，它是训练一个看这个东西的向量，然后以此这个东西来知道这个东西的颜色。那在这个 ref nerve 里面呢，它又把这个东西分作两个东西，它把它分作这个东西的法向量，我会把它用另外一个颜色来画好了。它把它分作这个法向量跟这个反射的向量，然后以这两个东西呢来推算出它的这个颜色。原本的话是只有一个入射的向量这样子，那这边的话它是用了法向量跟这个反射的向量。那如果你有会这个图像处理的一些基本的渲染方法的话，你可能会知道有一些东西叫做 shading， 比如说最简单的 shading 叫做这个风 shading， 它是把一个东西呢分作一个东西的颜色，比如说像这个球，一个蓝色的球嘛，你乍看之下很简单，但是它把它分作三个不同的部分，一个是这个 ambient， 一个是 diffuse， 一个是 specular。那 ambient 我们这边的话可以先不管它 ，diffuse 的话就你可以想象是它物体原本的颜色。那这个 specular 呢是它反光的程度，就是这个东西呢会随着光照的这个方向不同而有所改变，这样子。那这个 ref nerve 呢大概也是继承了这样子的想法，它就用了就是更具体的一个物理的模型去把这个光线算出来，而不是只是叫它就是学习就是对应一个角度跟一个颜色，它是用到了更加这个物理上面的角度，然后来把这个颜色所算出来。所以呢，它就会在这个反光的场景里面达到更好的效果。那左边的话是这个原本的 nerve 的效果，大家可以看到这个球，我等一下也可以给大家演示一下我自己在 Unity 里面做的一个这个演示。那原本的话，这个球呢，它就是训练完之后，虽然可以大概知道我们可以看得出来它是有反光的，比如说这个球，这个地方它是有反射到右边这个球，但是如果近看的话就比较模糊。但如果用了这个 ref nerve 的方法，大家可以看到就焕然一新，这个反射的角度啊什么都变得非常的明显，然后也没有任何的杂讯这样子。我现在先抽个空回一下留言，大家如果有问题也欢迎就是随时留言，我可能不会
马上回答，但我会过一个段落回答这样。宾利问说有没有在手术场景下的应用？有。现在Nerf 呢，我基本上是主要讲这些就是有色彩的这样，然后在实际就是3D 场景里面的应用。因为我自己是研究这部分的，但是呢，你说的这个东西也是有的，就是怎么说，就是一个手术的嘛，比如说你的一个 X 光，然后照到的一个图片，然后他们是利用这个 Nerf 手法去进行这个3D，算是2D 的这个切片的重建。这个的部分呢，我可能比较没有那么多的研究，不过你可以在 Nerf 的相关论文去查到。我觉得这个是不是你想要问的啊？比如说这个东西 MRI reconstruction， 如果我的理解没有错的话，想确认一下，这是你想要问的，就是在手术场景下面的应用。因为我看到也蛮多这种，就是把一些手术的切片的这些图形呢，去把它通过一个 Nerf 进行一个重建。对，那进行重建之后要做什么，其实我不太清楚，但是这方面的应用应该也是蛮多的。好，那我们再回头讲这个 Ref Nerf， 那它就是透过这个反射的这个方程式，就是让这个方程式更具体化一些之后呢，它就可以达到比原本 Nerf 更好的这个反射的效果。对，那在其他的部分是没有什么差啦，因为主要就是在反射的时候会更加的漂亮这样子。对，它就是把入射的这个光线的这个角度呢拆分为这个法向量，就是表面的法向量跟它的反射的向量这2个东西去进行一个训练这样子。那它的训练完之后呢，除了可以达到更加的这个反射的效果，比如说这边又有另外一个模型，这是一个车子嘛，那原本的 Nerf 就像现在这个样子，就是比较模糊，然后光线就非常的散乱。那经过新的提案方法的改良之后呢，那这个图片的这些反射呢就更加的清晰。好，那除了这之外呢，它还可以就是自由的调整这个怎么说表面的这个粗糙的程度。那这个的话也是关于有对视频片段处理的吗？视频片段处理的，你的意思是在手术场景下吗？在手术场景下的视频片段，这个我就不太熟悉嘞。如果是在正常的就是视频的话，就像我们刚才介绍这个 Neural Scene Flow Fields，它是就是关于一个影片，然后是连续的这个图片去进行处理的这样子。好了，我们刚刚讲到说，它这个东西它就可以自由的控制一个表面的粗糙程度。那这个东西其实你如果有玩 Unity 的话，你也可以知道这些参数它所代表的意义。那如果一个表面它是就越偏下面越平滑的话，你所看到的这个反光呢，它就更加的怎么说清晰，就是你可以看到更多不同的反光。那如果是比较偏上面，就是比较偏粗糙的话，那你所看到的东西呢，反光就比较偏一团糊的。那这个在怎么说？这个图像处理上面的话呢，它就是控制这个反射向量的一个程度。比如说我们知道反射的话，假设是一面镜子，假设这是一面镜子这样子。那你一道光线进来，那它很明显就是会入射角等于反射角嘛，这个反射定律。那这个是在非常平滑的状况下，我看一下它的英文是就是 smooth 嘛，这是一个非常平滑的表面这样子。那但是呢，实际的物理世界没有这么的友善。那实际的物理世界会是一个，可能你会遇到一个比较粗糙的表面。那比如说一个路面好了，它就是可能比较粗糙的。好，不会，这个的话就是你可以就是查一下 Nerf，我上次有演示一下怎么查，就是到 Google Scholar 里面，因为我现在还是一样每天就是更新一下有没有新的论文这样子。
然后你就查这个 neural radiance fields， 然后就可以就是按它的引用。上次好像是590多次引用，今天到600多次了。这样按进来之后，你就可以看到它各种不同的论文这样子。那里面就会包含那个手术场景的一些论文。对，我刚刚在讲这个反射的这个东西，就是今天假设是一个地面，那它就会比较粗糙嘛，英文叫做这个 rough。那就是当你一道光线反射进来，那它可能反射的角度就各种各样不同的反射角度这样子。那这种情况下呢，因为它所可能反射的这个角度不一样，那它所接收到的每一个点啊，它反射的时候所接收到的每一个光源，怎么说？每个场景的东西就大概那个内容就不一样，所以它所显现出来的这个反射的这个光泽呢，就会非常的模糊，像是当这个 bar 它到最上面的时候就非常模糊这样子，它是这样子的一个原理。对，那这篇论文就是，如果你想要你的这个反射非常的清晰的话，你可以尝试利用他们的方法。对，当然就是它现在里面又加了非常多个，就是那个法向量啊、反射向量等等的东西，那当然算起来就更复杂，就更久这样子。好，哇，这个已经讲半个小时了，还没有进入到今天的主题。没关系，那我们再讲一个最后一个我觉得比较厉害的就好。对，再讲一个，最近也是最近的了，这个叫 CT-NeRF。OK， 那这个 CT-NeRF 呢，对，我们刚刚就是讲说，原本的 NeRF 啊，或者是它后来出了一些扩充包，基本上都是在很小的范围内去进行一个重建。那这个 CT-NeRF 呢，就把它推展到更大规模，就是地球规模，当然不是整个地球啦，是它这个论文呢是对于某一个城市所进行的一个3D 的重建。那它3D 的重建呢是用到这个 Google Map， 然后它去做用 Google Map 的这个3D 的模型，然后它去模拟这个空拍出来的那个照片结果这样子。那这篇论文呢，主要厉害的地方在哪里呢？为什么这个每个都不太能放大？看一下论文里面有没有办法把这个图放大。我觉得这个还蛮厉害的。对，现在的话就越来越多这种把原本的 NeRF 那些小场景呢，就是推展到更大的场景，比如说一个城市啊，甚至这边已经到了一个就是地球的一个程度这样子。等一下再讲一个就是城市规模的重建，那个的话可能要找一下。算了，我先讲这个好了。这个的话是地球规模的这个3D 重建，那它是利用这个Google 的这个3D 模型，然后它去模拟不同高度的这个空拍。稍微讲一下，比如说它这边的话就是它演示了3个规模。那一个规模是，比如说在这里就是非常高的一个角度，那它当然拍摄到的这个资讯呢就会比较模糊。大概是会像这个蓝色框框里所展示的。那这个城市是纽约，那他拍到的这个场景就是这样，就是所有的建筑物啊什么都非常小。OK， 那这是他在第一个高度所收集到的资料。那当然一样，这个东西也是要非常多不同的图片，所以他在这个高度也不是只拍一张照片，他也是拍很多张照片这样子。那具体几张我没有记，大概可能100张之类的吧。OK， 那接下来呢，它慢慢的接近这个建筑物这样子，比如说它在更低的一个地方拍摄了另外一组图片，那这一组图片呢就更靠近城市嘛，所以那些城市的建筑物的细节就更明显，然后最后呢，直接在这个建筑物的就是上方呢再拍最后一组图片，那最后这一组图片呢所具有的细节又更明显了，比如说这些建筑物的窗户啊，它都可以就是很明显的显示出来这样子。那它就是对于这样子的
具有不同的细节的这些不同组的图片呢，去进行一个训练这样子。那它训练的方法呢，Hello 赖维正，晚上好，今天继续讲这个 Nerf。那现在在讲这个就是程式范围的这个重建。那它这个训练的方法呢，就不是像原本的 Nerf， 原本 Nerf 呢，它是每一张图片，因为基本上都是在同一个规模就是拍的嘛，那对于这个场景的大小并不会有太大的影响。那因为这边呢，就是每一个大小不一样，然后细节不一样，所以呢，它最一般的想法就是你每一组分开训练不就好了吗？但是这样子呢，就是会比较慢，然后你所需要的这些记忆体的成本就比较大，因为你每一个规模都有一个模型，那你 n 个规模就有 n 个模型，这样子不太好。那他们是想到一个办法，就是所谓的这个 coerce to fine， 他们是先训练就是最小规模，最大规模就是细节不太明显的这个图片，他先训练了一阵子之后呢，再切到这个更多细节的图片，然后最后再切到最多细节的图片，就是这样一层一层的慢慢把这个模型呢慢慢的建立出来这样子。那它实际的话呢，就可以除了你就可以得到最后的最多细节的模型之外呢，你还可以得到中间层的不同细节的模型，都是经过同一次训练就可以得到。那这边直接给大家看最后的结果就好。那最后结果这个也蛮有趣的，它是直接不知道大家有没有玩过那个 Google Earth， 可能要申请，不过我有申请也玩了一下，觉得还蛮厉害的。这个是那个 Google Earth， 它是这边的话是直接地球规模，它先地球规模重建一个，然后再慢慢把这个照相机往下移这样子。那大家可以看一下这个它所重建的结果。对，一开始什么都没有，然后现在慢慢接近城市咯。对，到这边为止都还是几乎是一片模糊。然后这边的时候就慢慢可以看到这个建筑，然后到最大的规模的时候，应该说最具有细节的这个规模的时候呢，你就可以看到说这个城市呢，它的细节呢都会变得非常的明显。对，比如说这些建筑物的这些轮廓都很明显这样子。然后这个好像是在曼哈顿，他说在美国的曼哈顿，虽然我没有去过，好像有一个就是很高的建筑物。OK， 大概是这样的一个结果。不过大家也可以看到啦，就是其实它这个重建出来的细节也不是到那么明显，就是实际应该会有窗户什么的，但是它这边都变成一片模糊了。那这个可能还是因为规模太大的关系，这个模型没有办法全部都训练的完整这样子，因为毕竟它一开始是这个地球，从地球开始往下的。对，说到这个Google Earth， 如果大家没有玩的没有那个账号可以玩的话，大家也可以玩一下这个 Google Maps。我现在是在日本，那这个东西呢，其实你可以，原本我们看的 Google Map 是这样子的嘛，这边的话，对，这个是日本的一个台场的一个地方，我蛮常去那边玩的。OK， 那你在这边左下角呢，你可以切到这个卫星的这个图片。那卫星的图片呢，你在这边右边你可以按到这个 3D 的部分，那你就可以以 3D 的视角去看这个场景。那它这个 City Nerf 呢，也是利用这样子的一个场景呢去做图片的取得啦。对，然后呢也跟这个City Nerf 一样的想法，就是其实这个 Google 它这些 3D 的这个网格，它也不是就是一开始就显示所有的细节。比如说你在很高的地方，你其实看到的是比较模糊的一个东西。那当你慢慢接近之后呢，它的细节会越来越的明显。比如说台场的话，有一个比较有名的东西是那个钢弹。那钢弹的模型在这个地方，它可以主要的注目在这个地方，这里有一个钢弹的模型。那我看能不能把这些标志去掉，好像不行。算了，这边有一个钢弹的模型，那
不去掉的话好像看不太清楚。看能不能把它去掉。好像不能去掉，算了。就是这个钢弹的模型，你可以发现说，原本就是我们在远离的时候，它是比较模糊的状态。然后呢，当我们越来越靠近它的时候呢，它的细节会越来越明显。然后明显到最大的这个程度，大概是像这样子，我们就可以看到这个钢弹所有的细节，这样子。然后当我们远离的时候呢，它的这个细节会越来越不明显，因为这也是就是跟你的它是要让这个电脑的效能始终保持在最佳状态，因为就是你离远的时候，你没有必要去显示太多的细节，你只要知道一个大概的这个形状就好。那你接近的时候，你才需要显示比较多的细节，那是这样子的一个设计。对，然后这边还有一个摩天轮。就比如说我远离的时候，这些摩天轮上面的这些坐的地方，那中文不知道叫什么，中文不太好。那个坐的那个座位都没有显示出来，然后当你接近之后呢，这些座位才慢慢的显示出来。那这个想法也是都是一样的啦，就是这个图像处理里面叫做 level of details， 就是level of detail， 好吧，多了一个 L， 多了一个 S。就是越远的地方你显示比较少的细节，然后你越接近的话再显示越多的细节，这样子。可以让大家看一下，这边也是我比较常去玩的一个地方。虽然说很不幸的是，这个不知道是不是 Corona 这个新冠肺炎的关系，那这个叫什么来着？Venus Fort 跟这个 这整个地方啦，整个地方就要关门了，好像是哦，我查一下。哦，对啊，它这边日本东京知名地标都要关门了，这就是我刚刚给大家看的那个东西，应该是到明年的应该是到明年的几月来着？应该是到明年年初，它这边就要关门了，所以之后 Google 这边又要更新了。对，好，那这边就是先偏题一下，带大家看一下这个 Google 3D 的地图这样子。好，那我们这个 City Nerf 也大概讲到这里。今天留言好像比较少，不知道大家到这里有什么问题吗？都可以在留言地方发问，或者这边顺便打一个广告好了，这个是我的这个棉花糖，虽然我都没在宣传，我也比较少看啦。就如果大家有什么问题的话，就是也欢迎就是在这上面发问，不管是关于 VTuber 的一些东西，或者是关于这个你在研究啊，或者是对我的研究有什么问题，都欢迎在这上面发问这样子。好，那我们这个 City Nerf 呢，就大概讲到这里。好，那我们还是来一下进入一下这个今天我原本就是想讲的主题，就是关于这个少数图片的这个扩张。而先让我喝一口水，休息一下。OK，对，好，那再重复一次，因为一开始讲的人听到的人应该比较少。那就是这个 Nerf 呢，它其实是需要很多张图片去训练，大概20-30张才能像最后达到这样子一个漂亮的效果。但是实际应用呢，你可能有些场景你收集到的图片没有
没有那么多，可能只有2、3张。那你如果也想要达到同样的效果的话，有没有什么好方法？那就是有人在做一些这样子的研究，比如说这个一个方法叫做这个 Pixel Nerf，那它的标题就很明显。Neural radiance fields from one or few images， 就是从少数的图片当中，你就可以训练一个就是 Nerf 的模型，并且可以像刚才一样，就是360度啊，不是360，就是这样螺旋的一个轨迹去看那个场景这样子。那它这边呢所达到的效果大概是像右边这样子，那左边呢是它所训练所用的图片，那可以看到就非常少，只有3张。Nerf 的话，可能需要大概40几张，在这个资料集当中，你需要40几张。那 Pixel Nerf 就是这个方法的话，它只需要3张，就可以达到右边这样子的一个任意试点的生成的结果。啊，虽然大家也可以看到说，就是它生成的这个结果并不是非常的好，不过大家也要知道说，它是只使用了3张图片，就达到这样子的效果。OK， 那它主要的想法就是呢，利用原本的图片的一些讯息，就是我们刚刚讲的这个 Nerf 啊，它其实是原本的图片呢，你只用来训练，那训练完之后，你就可以把原本的图片丢掉了，那你只需要一个 Nerf 的模型就可以生成之后的图片。那在这个这些少数图片的方法，它们其实呢都需要保存原本的图片。就是你训练完之后，你不能把原本的图片丢掉，因为原本的图片才保有你想要用的那些细节的部分。对，那他的想法就是保留这些原本的图片，然后呢，在生成一个新试点的时候呢，他就是把那些原本的图片所有用的讯息呢，集结到你所要生成那个图片的那个像素上面。这边可能讲的有一些比较笼统。我看这个头好晕。哎，你怎么跟那个天选一样啊？对 Nerf 的话，因为他们就是要显示他们的成果有多好多棒，就是你怎样移动照相机都可以，所以一般来说他们就会就是结果的地方都放这种就是动来动去、转来转去的图片。我自己是看多了就习惯了。对。然后刚刚讲说这种少数图片的方法呢，其实都是就是需要保留原本的图片，然后再生成一个新的图片的时候呢，把原本图片当中有用的讯息取出来，然后再生成最终的那个图片这样子。那这是算是在这个少数图片当中算是第一个方法，所以它的成果可能没有那么好。那之后呢，又多了比较多不同的方法，比如说最近呢比较厉害的2个，有在那个 CVPR 出来的，一个是这个 MVS Nerf， 这个有没有图片啊？这好像没有影片是吗？我的 ICCV 也是图片电脑视觉的那个会议里面算是很厉害的。对，那这个一样也是通过它这边用的比较更先进的方法，它是在很多资料集当中去做一个预训练，然后预训练之后呢，把这个模型呢来套用在新的这个模型新的场景上面。那新的场景呢，它所运用到的这些图片就会需要的比较少。那它这个模型呢是只需要用到周边的这3张图片就可以。那3张图片就可以生成像右边这样子的一个任意试点的结果。对，那这边的话也是一样哦。对，比如说大家可以看到这个猪猪，就比刚才的方法好了很多，就是你看其实看不出来太多的这个瑕疵，不像刚才那个都是雾雾的这样子。对，那它这个手法就是利用到预训练加上就是少数图片的这个算是内插一样的手法，然后达到这样子的结果。
这边的话，因为其实这个运用到的方法都差不多，那如果不用讲太多细节的话，我就直接跳过了。那还有一个也是类似的方法，叫做这个 IBRNet。那这个跟刚才的那个 NVS Nerf 呢，其实思想上面是差不多的啦。那可能实际的这个模型，就是这个 CNN 啊，可能有一些微的差距，不过基本上的想法是一样的，就是通过预训练，然后加上实际在模型运用上面呢，它只需要用到周遭的就是少数的图片，就可以达到这样子的任意的生成效果。真的看这个真的会晕哦，因为其实我看这个好像还没有晕过。那这个算是移动的比较慢的啦，可能是这样子。对，那这个跟刚才这方法其实差不多，所以我就不多做介绍，这样子。好，那少数图片的这个应用方法，我大概就只知道这些，算是比较厉害的。那其他还有很多，其实我觉得也算蛮重复的啦，比如说这个 IBR 就是 IBRNet 跟这个 NVS Nerf，其实它的思想都是差不多的，只是实现不太一样而已。OK，那最后来讲这个，我今天算是最想讲的一个部分，就是这个生成时间的加速。对，那再讲一次，就是这个 Nerf 呢，它现在最大的难点呢，就是它生成一张图片的速度非常慢啊，当然训练的时间也非常慢，这个另外再讲。上次有点晕，今天头痛更晕了，sorry， 等下尽量不要摆那种动的太多的图片。对，刚刚讲到说，对，它除了生成一张图片非常的慢，就是大概要30秒到1分钟之外呢，那它训练的时间也是非常慢。那这个以后再讲。那主要呢是它生成图片时间非常慢，所以要在实际上面运用呢就是非常的困难。你总不可能比如说你要在 VR 上面运用，你头动一下，你要等个1分钟你才能看到你想要看的东西，这样根本就没有办法用嘛。对，所以就有很多扩充的方法呢，是让这个生成的速度加快非常多。那这边的话呢，先私心推一下，虽然不是论文，就是我自己实现的一个方法。这是我在 Unity 里面实现的这个 Nerf 的一个实时的渲染。那这个是训练好的这个 Nerf 的模型，大家可以看到是一个就是刚才大家都有在那个 Nerf 的那个网站上面看到的这个乐高的这个推土机的模型。那这个东西呢是把 Nerf 的模型呢把它这边可能还是要讲一下这个东西是怎么做到的，要不然大家不知道怎么样为什么这个东西需要加速这样子。OK， 那这边讲一下为什么 Nerf 比较慢，Nerf 比较慢的原因。那 Nerf 呢，其实它是一张图嘛，那一张图它是由数万个像素、数十万、数百万个像素所组成的。比如说，你今天一张400乘400的图片，它其实是非常多个像素。那比如说横向就有400个像素这样子，那纵向也有400个像素，那总共乘起来就是16万。那比如说我们常常听到你相机有几百万画素啊，那个都是这个长乘以宽所乘出来的一个结果。比如说 iPhone 呢，就是现在的话啦，最新的应该也是，其实它们都是这个大小，就是4032乘以3024的大小。那这个乘出来是1200万画素，12 million， 1200万画素，所以你会在买 iPhone 的时候看到这个照相机1200万画素，那这个东西是这个长乘宽的结果。OK， 好，那回到这个 Nerf 慢的原因，那 Nerf 慢的原因呢，是它必须要每一个像素都去做一个独立的计算。
因为一张照片其实你就可以讲的是每一个像素它都有自己的颜色，那个 RGB 的颜色。那 Nerf 呢就是要把每一个像素呢它的 RGB 都独立的把它算出来。所以当然就是你像素越多，你所要算的次数就越多。而且呢，更重要的是它一个像素它不是只算一次。你可能想说，如果一个像素我只要一次一个运算就知道它的颜色是什么，那可能也不会太慢。那 Nerf 其实一个像素呢，它需要做非常多次的运算。这边的话，大家可能要有一下 3D 这个视觉。我现在这边画的是一个照相机，照相机有一个圆点，然后每一个像素是在这个地方，这个是照相机的平面。OK， 所以它所成像的方法呢，是它把圆点呢跟每一个像素做一个连线，那这个是一个射线。那它这个射线，它Nerf 的目的就是要生成这一条射线呢它的颜色。那它生成的方法呢，是在这一条射线上面呢取很多个我们叫做取样点，它在上面取很多个取样点。那实际的运算呢，可能是128个，这个是比较基本的会用到的数字。那取了128个抽样点之后呢，每一个点呢都有它自己的 RGB， 就是它的颜色跟它的一个占有率。那占有率就是有没有物体啦。那没有物体的话，比如说一个空的空间，它可能占有率就是0。那假设这边有一个什么物体，那这一点的占有率呢，可能就是100之类的这样子。那它就是每一个点都去做一个运算，然后最后呢，把这些运算的结果呢，最后再统合起来，生成最后的这个颜色。对，所以它慢的地方就在于它每一条射线它都要取很多的取样点，然后才能计算出最终的颜色。所以比如说像这样子的一个400乘400的像素呢，它所要的运算就是400乘400，然后再乘以取样点的大小128，它就需要做这么多次的运算。那即使是在就是非常好的 GPU 上面，这么多次演算还是非常的慢。那这是它的一个一个问题这样子。OK， 那我在 Unity 当中的这个实现呢，其实是把这些点呢都已经先算好。因为假设你一个物体是固定在一个地方，比如说它就是在这个正方体里面，那你就可以预先算好说每一个点它的 RGB 啊 sigma 是多少，你就可以先算好，然后把它存在一个 3D 的一个阵列里面，然后之后你再算的话，就不需要每一次都要做128个取样点了，因为你已经有了每一条射线，你都已经知道它的上面的点的 RGB sigma 是多少了，因为你已经事前算好了。所以你有事前算好的这些值之后，再把它生成这个图片的话，就会非常的快速。当然呢，因为这个的话是有用到这个discretization， 就是你把原本连续的一个信号呢变成了离散了，所以你的这个生成的品质，就是画质可能会就是变得没有那么好，就是像现在这个情况。但是呢，这个速度就会变得非常的快。对，那我这边我原本是有让它转的啦，我把那个转的用掉。大家可以看到，就是说现在这个模型，你可以看到不转的话，好像看不出来哪里厉害。那我还是在这边自己手动转好了。就是你可以看到它细节其实都还保有蛮多的，但是就是整体的话只有向下就是变差一点。但是你可以实时的就是把那个 3D 的物体呢，就是呈现在你的眼前。那我这边训练了蛮多的东西，比如说这些是原本 Nerf 里面就有的场景。那我自己有训练这个东西，这个东西是一个一个网友呢他提供的一个资料，就是他自己拍自己的家里的那个多肉植物，然后就把它用成 3D 的，然后在这个 Unity 里面就可以看，就是自由的旋转这样子。或者是我自己拍的这个西利卡
的这个公仔，这样看起来的话还算是蛮清晰的其实。那这个的话也可以就是自由的旋转视角啊，或者是你可以就是 zoom in zoom out 都没有问题。对，那这个的话就因为做了刚才那样子的处理，所以它的速度就是非常的快。现在的话就是大概50 fps、100 fps 都没有问题。对，还有这个东西是刚才那个反射的那些球球的模型。那刚才说那个 Ref Nerf 就是它反射可以就是做的非常的漂亮。那这边给大家看，如果不做那样子的处理的话会是怎样？那不做那样子的处理的话，就可以大家可以看到就是这个反射的部分，这个地方是有反射到这边的球啦，但是就是看起来就反射就非常的模糊不明显这样子。对，所以如果要反射的话，可能还是要用刚才那个方法会比较好。对，这边的话让它转一下，就是转的时候大家可以看到不同的这个反射这样子。好，那因为有人会头晕，所以就不让它继续转了。好，那这个是我私心就是给大家介绍的，我在 Unity 上面所呈现到的这个让这个生成一张图片更快速的方法。那接下来的话，介绍一下其他的让它变快的不同的研究。好，比如说最早的有一个研究叫做这个 Neural Sparse Voxel Field， 这个是在 Nerf 出来不久之后，就有人就是想到说，为什么这个 Nerf 这么慢？然后他想办法把它加快这样子。那他们所想到的方法呢，可能比较偏这个资料结构，就是对他们运用到的想法，也是把这个实际的场景呢，分作像我刚才一样很多个小的格子。但我刚刚很多小的格子呢，它其实是即使它是空的，它还是保有一个格子的状态。那它这边呢，又把这样子的一个资料结构做了更优的一个解法，它是把空的盒子直接去掉了，就是这边所保留下来的只有最终包含物体的这些小的 3D 的格子。那因为这些 3D 的格子就非常少，所以呢，你一条射线射出去，你就不需要像一开始的 Nerf 一样，做128个采样点了。因为其实这128个采样点呢，很多都是空的。比如说你如果物体在这边的话呢，你采样在这边其实没有任何的意义，你算出来的东西不会影响到你最终的结果。那为什么要做这些就是不必要的计算呢？它就是把这些不必要的计算呢，通通用这个资料结构的方法呢，去把它消除掉。所以它这个一条射线射过去呢，它只需要计算跟实际物体有交界的部分的这些采样点就好了。那这样子的话呢，它就达到它的高速化的目的。那实际的话呢，看一下哦。那这边有比较那个跟 Nerf 它的速度的差别，比如说就这个好了，按掉了。看一下它跟 Nerf 的比较在哪里？对，在这里，在这里。比如说 Nerf 的话呢，它就是在这个场景呢，它需要30秒。那如果用这个方法的话，它只需要1.68秒这样子。而且它就是因为它那个格子呢，又更加接近真实的物体的范围，所以它的这个精确度又更高，就是同时达到2个效果啦，就是一举两得这样子的概念。那它在其他场景的这个速度也是很快的，比如说这个场景它只需要生成一张图片只需要0.6秒，那 Nerf 的话可能就要30秒这样子，就是一个数百倍的一个加速。
接近100倍，这边是50倍这样子。对，就是透过把这个整体的空间呢都分割细分成为很多个小的这个3D 的小方块，并且呢把那些没有包含任何物体的小方块去掉之后呢，它同时可以达到加快速度以及让这个物体的画质更高的一举两得的一个方法。那这个方法呢是非常久远了，其实已经在2020年7月的时候，那时候提案出来的一个方法。好，那之后呢又有在这个研究的基础之上，又有人加入了其他的想法，比如说刚才那个介绍，看一下介绍那个 Pixel Nerve 嘛，就是3张图片生成最后图片那个方法的人呢，他的这个第一作者叫 Alex Yu， 那他又提出了另外一个就是让这个生成的速度加快的一个方法，我觉得他还蛮厉害的，因为他其实还只是一个大学生，然后因为他发了很多也是关于这个 Nerve 的论文，所以我也慢慢知道有这个人的存在，然后就觉得他也很厉害，因为他其实就是除了就是提出很厉害的研究成果之外，他其实这个 code 方面，虽然 code 写的不是很漂亮了，但是他 code 方面他会很多程式语言，他除了是那个深度学习我们要的 Python 之外，他还会 C++、CUDA，他会CUDA这一点让我觉得真的很厉害，因为有很多你这个 GPU 需要加速的东西，你可能比如说我们现在最常用的什么 TensorFlow 啊、PyTorch 这些很大的框架，它都还是会有一些没有被写出来的，你可能需要自己写的方法。但如果自己写的方法，如果是像 Python 的话，比如说你用 for 啊这样子的话，就会非常的慢，你就要自己从这个CUDA的语言去写，才会让它这个速度变快。那他这个人这个 Alex Yu 的话，他连这部分呢，就是 CUDA 语言他都会，他就是自己写那个 CUDA 语言，然后让他这个研究的成果就是更加的耀眼，这样子就觉得很厉害。虽然我很想建议他可以把 code 整理一下，因为太长了，而且没有整理就看不太懂。好，对，那他这边的提案呢，也是根据刚才所讲的这个 Neural Scene Flow Neural Sparse Voxel Field， 就是同样是把一个3D 的空间呢细分化，像这样子，有没有比较容易理解的图片呢？对对对，它是一样把这个3D 的空间细分化，然后只保有那些包含物体的3D 的格子，然后最后它所生成出来的资料结构就是像这样子，就是大家可以看到说它是一个3D 的盒子，那有些地方比较大，有些地方比较小。那比如说这个麦克风的这个场景好了，大家可以看到左上角这个格子其实是非常大的。那为什么那边比较大呢？就是因为那边首先它没有包含任何东西，其次呢就是它所需要的这个细节没有那么多。那在这边就是麦克风本体的部分呢，它格子就非常的密集，那是因为这边的细节都非常明显，那需要更多的格子，然后让每个格子呢都保有这个细节，所以它是利用这样子的一个资料结构呢，去让这个场景呢，就是同时保有细节，然后也继承了刚才那个 Neural Sparse Voxel Field 的方法，就是让这个场景呢变得更加的怎么说 compact， 就是更加的紧致。那我们只需要计算一条射线跟这些格子它的交界点，那我们就不需要去做太多的采样。那实际所达到的成果就是他一开始的这个演示，就是他现在直接在这个电脑上操作。厉害的是，它这个东西
就是 OpenGL 它这个 render 也是自己写的，不像我是直接用 Unity 这个东西我就不用写太多。那它这个整个程式都是他自己写的，那就需要写比较久。对，那它就可以实时的生成图片，就是你转一下，它马上就生成图片这样子。然后这边呢是它展示呢，可以在里面加入任何的一个3D 的物体这样子，然后可以进行移动，然后可以这边控制这个物体所要显示的范围。那这个我其实这边也可以办得到，我这边给大家展示一下。因为其实就很简单，你只要把那个物体它的范围去进行一个切割就好了。比如说我在这边就可以自由的控制这个，这边是我把它左边慢慢的切掉，那就可以慢慢的看到这个里面的部分这样子。那你可以做另外一个轴，比如说这个是 Z 轴，就可以前后的这样子切。对，这边的话可以顺便讲解一下，这边所用到的渲染是叫做一个 volume rendering 的方法。那这个方法呢，其实原本是利用在这个医疗的图像里面。比如说，如果你打 volume rendering， 看一下 YouTube 好了。你打这个 volume rendering 呢，你可以查到一些医疗上面的这个用途。对，为什么医疗上面常常用到这个 volume rendering 呢？就是他们需要看到一个物体以及它里面的构造。比如说最常看到就是这个，比如说一个骨头啊，然后它里面有肌肉，然后里面有骨头，它可能就可以把这个肌肉慢慢的消除，然后只看到骨头，或者它可以对一个物体呢去进行切面。比如说他想要检查一个人的脑袋，那当然是已经是标本的那个脑袋，它就可以慢慢的把这个脑袋的部分往下慢慢的切，然后看到每一个切面指的不同的构造。那这个是一开始 volume rendering 主要的目的这样子。比如说这个，对对对，像这样子，原本你可能看到的是这样子的一个骨骼的模型，那你可以对于这个骨骼模型去进行一些操作，然后让它显示不同的一个部分这样子。那这是原本 volume rendering 常常就是需要用到的一些应用。这边的话是演示这个东西它的一个切面，就比如说它这边演示是你这个切面的平面，你可以自由的做调整，然后看到每一个切面它的这个形状。对，那因为这个 Nerve 它所用到的方法也是 volume rendering， 那当然呢，它也可以做到刚才那样子的操作，就是可以做到这个切面。对对对，我就可以，比如说我就从上往下慢慢把这个乐高的模型这样子切掉，我就可以看到，比如说这个哦，原来它里面这个地方是长这个样子啊。那如果慢慢的切，就可以看到它里面的这个切面这样子。OK，对，那它这边是演示它其他不同的模型啦。那这是另外一个加速的方法。那还有一个是一个叫做 Kilo Nerve 的一个方法。那它这个的话又更加的不一样了。它这边好像没有图片，要找一下论文。我可能讲完这个休息一下，讲完这个大概差不多了，其实。等一下那个叶子果酱那个机器人，我等下休息完再讲。先讲完这个 Kilo Nerve 休息一下。
那这边演示的结果是50 FPS，刚才那个Planarch Tree 这个应该是有到100 FPS 吧。哦，对，这边还可以自己打开来玩呢。不过这个可能会吃一些 GPU 的。好，然后我先讲这个 Kilo Nerf。Kilo Nerf 呢，它的想法其实呢也是把一个，你可以看这个图，就是把一个大的一个空间呢切成很多个小的格子。那它与刚才那个 Planarch Tree 啊，或者是 NSVF 不同的地方在于，它不是切完格子，然后对于格子去做射线，然后求它们的焦点。怎么说？不是我刚刚讲不对，应该说它还是一样，把一个空间切成很多小格子，但是它与刚才的不同的地方在于说，刚才那些方法呢，其实它还是只有一个大的神经网络，然后这是大的神经网络呢，必须要负责所有空间它的这个 RGB 以及占有率的一个推论。但是呢，这个 Kilo Nerf 呢是把这个大的 Nerf 呢，这个神经网络又切成非常多个小的。那就是你每一个小格子呢，它都有自己一个对应的神经网络。那这个神经网络呢，比起原本这个很大的神经网络呢，它的所需要的那个计算量就会变得非常小，因为它所包含的领域就非常小嘛。那它就是利用这种方法，除了把一个整个空间呢分成很多小格子之外呢，它也把这个原本的大的神经网络呢分成很多个小的，那每一个小的对应一个小格子这样子。那它就是做了这样子的一个切分呢，让这个生成的速度就变得非常的快。它这边显示2000多倍这样子，就是这样子一个非常简单的一个想法。但虽然想法简单啦，但是就是刚才提到的，就是你这个东西，因为还是一样要求这个射线跟这些格子的焦点，那这个焦点要求它呢，因为实际现存的这些深度学习的框架并没有这样子的函数，所以呢，他们都是很厉害，就是自己写那个酷达的程式语言，去把这些东西呢写出来。那如果是那样子的话，就那个程式码就非常长，我可以给你们看一下哦。这个的话还好，这个点 .cu 的话就是那个酷达的函数，会有非常多个。比如说这个好了，它这个就写了500-600行。如果你看那个刚才那个 Planarch Tree，你可以看到1000多行。但实际就是我们那个 Python 的程式码的话就没有那么长。我虽然这个人也写的非常长，哇塞，这我就没有想到他这个也写的这么长。好吧，他这个也写的非常长。但实际上，我个人的想法就是酷达，虽然我没有学过啦，但是就是那个程式码就会比较长。自己是不太喜欢太长的。比如说这个超过1000多行，我可能就会把它想分成2个不同的档案，或者其实我觉得应该就实际如果你好好写，不需要写到那么长。OK， 好，那这个 Kilo Nerf 就是刚才所讲的方法，就是分成很多个小的细的神经网络，然后让整体的这个速度加快了几千倍这样子。好，讲的同时，这个 Planarch Tree 的那个结果已经出来了，那我们可以看一下，这是刚才我有在那个 Unity 里面演示的那个，就是那个一堆球球的结果。那这边的速度也是蛮快的嘛，反正我就一拉它的这个结果就显示出来的。那虽然说拉近的话还是可以看到，就是球的表面就出现那些就是锯齿化，然后这个反射就非常的差了，所以可能还是
可远观不可亵玩焉，这样子看就好。不过刚才那个好像也是齁，好像没有到特别的明显，特别的清晰。因为其实我这个放太近，你也可以看到，就是有那个锯齿化啦。因为我觉得这就是你在这个离散化的过程当中没有办法避免的一些就是小的那个瑕疵。但我感觉我这个反射的好像比它好一点哦，大家觉不觉得？这反射的部分我感觉好像比这个好看一点。它这个感觉比较noisy 一点，我这个感觉好像比较清晰一点。好啦，那这个 Planar Tree 啊 Kilo Nerve 大概加速的方法大概讲到这里。那我这边也是稍作休息，然后大家如果有问题，也可以在留言区里面发问，或如果你现在没想到，就刚刚我丢的那个棉花糖，你也可以在那里问。我现在先喝杯水休息一下，顺便做个问卷调查好了。没有玩过这个 YouTube 的功能，来问一下大家。我也不知道问什么。我这个电脑只能打简体，大家不要觉得内容会太难吗？我发了一个投票，大家可以投一下。有发出去吗？没有发出去。大家觉得内容会太难吗？或者你想看什么之类的？我先喝个水。今天好像留言区比较没有那么踊跃。圣诞节快到，给大家看一下这个。不知道为什么开这种都会特别卡。有人觉得内容会太难。内容太难。是讲论文的地方听不太懂吗？我要想一下。对，但其实如果有一些不讲论文，可能比较难传达。好，现在找那个叶子果酱可能会有兴趣的那篇论文，那个叫什么来着 ？Descriptor 这个东西，我等一下讲这个。
有2个人觉得太难。让我看一下这个 project page 在哪。你可以问一下你们觉得哪边太难吗？因为我看一下是有没有办法让你们也听懂。对啊，其实上一次直播可能比较简单的，因为都是一堆图片弄出来就好。今天的话，就是因为它这些内容就是怎么样让训练更有效率啊，或者怎样让它变更快，就可能需要一些技术上面的一些知识，才有办法听得比较懂。但我也觉得我可能，我应该也讲的算是没有太深，不知道各位是觉得哪边听不懂？我们等一下来讲这个机器人上面这个 Nerf 的应用。我看一下哦。I wonder if we can optimize. Yeah, so yeah, one limitation of all these like Nerf related papers use Nerf, and yeah, some of them try to get rid of CoMap. I'll show you some of them. I think the first one is this one, Nerf minus minus. 对，刚才那个严东玉 I don't know if I pronounce your name correctly. 他问说有没有办法同时的训练这个照相机的参数，跟这个 Nerf 的模型一起训练。我们回到原本这个 Nerf 的这个问题的设定，其实有一个地方我没有讲，因为我觉得讲这个可能会比较复杂，就是原本这个 Nerf 设定是它必须要预先知道每一个照相机的位置是怎样，位置跟它的这个角度，它需要除了那些图片之外呢，你还要知道每一张照片呢，它们之间的相对的位置，你才能去进行一个训练。那假设你不知道这些相机的位置呢，你是没有办法训练这个 Nerf 的模型的。那为了要知道这些照相机的位置，那因为我们在拍这个照片的时候，你左右移动嘛，那你实际肯定不知道你移动了，比如说多少公分，那转了多少度。对 ，sometimes call my valves and the scene dark。对，那为了要知道你在移动的时候拍的这些照片，它的那些照相机的轨迹，就是照相机的相对位置是怎么样的呢？我们会用一个软体，就是基本上所有研究 Nerf 的人都是用同一个软体，叫做这个 CoMap。我看一下有没有 CoMap 的一个解释。诶，等一下哦，CoMap。对，它是一个开源的软体，大家可以就是自由的下载然后使用。那它使用的目的呢，就是你要把一个你所拍到的这些照片呢，你把它的照相机的相对位置呢都算出来。它这边可能解释的非常快。好，比如说它这边就是对于有没有比较容易理解的啊？哇，好像没有。这边要找一下，好像没有特别容易理解的。
对，就是你拍一个场景的时候呢，它不知道照相机的位置在哪，所以要用 CoMap 这个软体呢把它算出来。我现在解释只能解释到这边。那但是就是呢，这个 CoMap 呢，实际并不是每一次都可以成功，就是有时候你可以，应该说大部分，如果你在这个光照好一点的地方拍的这些照片的话，你是可以利用这个程式去把，哦对，比如说你就可以算出每一台照相机它的这个所拍摄的位置啊跟角度这样子。对，如果你这个光照的程度是好的话，你可以重建出来。但是呢，并不是每次都可以成功。比如说，他有提到说，如果这个场景是非常黑的话，那基本上很多情况下都会失败，因为它这个 CoMap 它运作的原理就是算特征点啦，就是每一张图片算特征点，然后特征点的位移，然后去算它的这个移动量角度这样子，就跟 SLAM 其实差不多。那 SLAM 会建造比较呃密集的点云，但这不会这样子。那对，那训练 NERF 之前呢，我们通常都需要先用 CoMap 把这个照相机的位置算出来之后呢，才能去进行这个NERF 的训练。好，那有一些研究呢，就是他们想说能不能把这个 CoMap 这个复杂的过程，并且有可能出错的过程把它去掉呢？就是我的现在的输入呢只有图片，并没有任何其他的了。我连这些图片它所拍摄的照相机的位置啊、角度什么等等的都不知道。那我能不能在训练这个 NERF 的同时呢，也同时训练这些照相机的角度以及位置？所以我能不能同时求出这两个东西，求出照相机的位置角度，同时也求出这个场景的3D 的这些色彩啊构造，同时求出来？那研究显示是可以办到的。这边的话，这个应该也有 project page。这个论文叫做 Nerf minus minus， 看一下有没有 project page。应该叫 Nerf MM， 如果没有记错的话。哇，等一下，找不到。我上一下 GitHub， 因为我有一个，应该我记得是这样子的一个名称。对，在这里就找到了。对，那这边显示的是它同时训练的一个过程。那大家可以看到说，这边稍微解释一下，这个对，因为它是同时训练照相机的位置跟3D 的场景，所以呢，它一开始呢，所有的照相机它都把它预设在原点的位置。OK，这蓝色的是它训练出来的照相机的位置，那紫色呢是真值，就是透过这个 CoMap 求出来的照相机的位置。那这个意思就是说，我们照相机其实是在这些位置拍的。OK，那它现在呢是要同时训练照相机的位置以及3D 的场景。那我们可以让这个训练进行下去，大家就看到这个原本所有东西都是在原点的这个照相机呢，它慢慢的就是呢靠近了真正的位置，也就是代表说这个模型呢，它同时学习到了3D 的场景以及照相机的位置是怎样的，这样子。对，Right, this is the first paper of optimizing camera poses and 3D scene at the same time。那最后的话，这个没有办法跟原本的一样，是因为这个还是有那个 scale，就是规模的不确定性，就是你可能实际的照相机是比较靠近中间，然后物体比较小，这也是有可能的，就是你没有办法知道实际，比如说这个花是1公分还是1公尺，你没有办法只靠这个图片知道，所以会有这样子的规模的一个不一致。但是这个相对位置呢，它的数值是一样的。
Yeah, there are many like methods to like brighten your dark images. Like Binley mentioned, you can try to increase the V, or you can just try to like increase the brightness. 对，你可以尝试有些暗的图片，你可以让它的这个亮度变大，然后去用那些比较亮的图片去做这个 color map 也是可以的。那我这边讲的是如何在连这个照相机的位置都不知道的情况下，同时训练两个这样子。那刚才这个方法呢，在所有的 Nerf 的这些场景中都得到的证实是，它可以几乎是完美的重现这个正确的照相机的轨迹这样子。OK， 那这是其中应该说第一个方法。等下我还是想知道大家觉得太难的地方在哪里，因为我想说能不能就是改善一下，让大家听得比较懂。然后第二个我所知道的也是类似的方法叫做这个 BARF， 这个叫做什么 Bundle Adjusting Nerf。这个 Bundle Adjustment 是在那个 SLAM 里面常常会用到一个技术，然后它把这个东西应用在 Nerf 上面。那其实想法也是一样，就是它不需要你事前提供这个照相机的位置，它也是利用同时优化的方式把两个东西都求出来。那它求的方法又比这个 Nerf minus minus 好一点的地方在于，它也是一样利用这个 coerce to find， 它就是不是一开始就是去精确求每一个照相机的位置，它是慢慢的，就是先求个大概，然后再慢慢的求好这样子。然后这个好像有点卡，是我的网络在卡吗？出来了。对，这边的话它一个 toy example 啦，就是很简单的一个例子，就是说它有一只猫咪，然后它每一只猫咪它都有一个它部分的一个观测值，然后它想要把这些观测值呢是在哪一个照相机所拍到的，它想要把它求出来。原本的猫咪是长这样子，那如果运用这个 Nerf minus minus 里面，就是直接从头就是同时训练这个复原以及照相机的位置的方法的话呢，它最终复原出来的位置并不是特别的完美，大概是会像中间这个样子，就是不是特别的完美。但是呢，如果你运用一个就是 coerce to find，它这边也有写，就是你先慢慢先复原个大概，然后找出也是大概的那个照相机的位置之后呢，再去进行一个细部的修正，就是运用这两步骤的一个训练的话呢，你就可以得到更好的效果。这是他论文里面所提出的一个改善。对，那这边的话是刚才那个 Nerf 里面的3D 的3D 的照相机位置的优化。那一开始也是一样，它就是随机的放照相机的位置嘛。那紫色的是真值，所以你会看到这些蓝色的照相机慢慢的靠近这个紫色的照相机。那右边的是提案的方法，你可以看到很快的这些照相机呢就趋向了正确的位置。但是如果是运用 Nerf minus minus 的方法呢，它不一定会每一个照相机都正确的被优化，有些呢可能就是对了，但也不是大部分啦，就是有一些可能是会收敛到一个错误的位置。然后这边的结果是它也是一样，同时训练这个照相机以及3D 的场景。那我不知道为什么他要放一个这个颜文字啊？我知道 barf 是这个呕吐的意思，但我不知道为什么他要放在这里，就很搞笑啊。
对，还有什么？其实我可以建议，如果你对 Nerf 有兴趣的话，有一个就是整理了很多相关方法的一个 Git 的一个文件夹，叫做这个 Awesome Nerf。那管理者是这个林彦成。那他的话好像之前啦，现在好像没有，他也有在找一些就是这方面的研究者，然后去让他们就是跟他们讨论这方面的细节这样子。那这边呢统整了很多这个 Nerf 相关的方法，如果你有兴趣的话，就是可以到这边来，因为这边统整的方法几乎都是有开源的，就你可以按这个 GitHub 就可以找到开源的程式码这样子。当然我自己的话，除了这个以外，我还是每天看论文这样子。那你也可以找寻这里面你可能会需要的方法。对，刚刚讲的这个 nerf minus minus 啊 barf 在这边，还有一个 self calibrating， 这好像也是最近读过的，但这好像也是差不多的方法啦，就不多做赘述。Right, so that's all I know about optimizing posts at the same time as nerf. Hope that helps. And thank you for coming. I forgot to say. Thank you, Yan Dongyu for coming to my stream. 其实不知道上次有一个人就在电子邮件里面告诉我说，我觉得你做的 Nerf 很棒这样子，然后我就跟他推荐说你可以来看我的直播，不知道他今天有没有来看。哦对，所以除了这个论文啊，还有这个 GitHub 之外，那我还有在推特上面追踪那个卡纳扎瓦先生，就是那个刚才就是大家可能没有注意到，但是就是刚刚那个 Planar Tree 啊，就我刚刚不是说这个人很厉害嘛，就是这个 Alex Yu， 他是大学生而已，然后他就做这么多很厉害的工作。那他的指导教授是这个 Andrew Kanazawa。嗨金菜，Hello，结果你还真的来看了，希望这一次有帮助到你。这个老师他应该是日本人吧，反正我就追踪他的推特，那他推特就除了关于这个 Nerf 的文啦，他还有很多关于 GAN 啊或者是 3D 侦测什么的，他都就是每天都发推，然后我就追踪他的推特，所以可以马上知道第一手的知识。那有时候会回他，虽然他都不太回我，应该说都不回我，不是不太回我。对，如果大家有对这些什么论文呀有兴趣，我觉得也可以追踪一下这些就是很厉害的教授之类的。Hello，好啦，今天想讲的大家都讲完了。哦，sorry，刚突然又讲到别的去了。对，刚刚要讲的是这个啦，我都忘了这个跟机器人应用有关的这个东西。不知道叶子果酱还在吗？因为这个是你比较有兴趣的，我想说讲一讲。等一下哦，直接看影片好了。这个东西呢，它是把这个 Nerf 这个技术呢应用在实际的这个机器人上面。那等一下哦，我先喝口水。对，那首先介绍一下他想要实现的是，他想要实现的是呢，让这个机器人的手臂，等一下哦，对，让这个机器人的手臂呢去抓取一个杯子。啊，还在，等
等一下哦。对，他想要实现的是呢，让这个机器手臂呢去抓取一个杯子，然后把这个杯子呢放到旁边这个架子上面。那当然不是让他从无到有自己去强化学习，因为那个太慢了。那他们这边运用的方法是呢，做一个示范，就是让人类呢先示范说一个杯子在那，你要怎么样把它抓起来，然后怎么样把它放到那个架子上面。他们是直接用手去控制这个机器人，对，就像这样子，给他做几次示范。那论文里面是提到大概做了5到10次的示范，那每次可能杯子有一些不一样，但是5到10次而已嘛，所以这杯子的种类也不会太多。OK，那在经过了这样子非常少数的训练之后呢，他们想说，让这个机器人试着去抓不同的杯子、不同的角度。比如说，你可以看到说，现在这个杯子它现在是横放的了，然后它的这个大小啊、长度可能也跟它训练的时候所用到的这个杯子不一样。那正常来说，如果是机器学习的话，那这个机器呢，只能知道它在训练过程当中所看过的这些资料。比如说，你假设你这个杯子，在训练的时候呢，你都是只有正面朝上，就是那个杯口朝上的这个姿势呢，去教它说怎么抓起来的话，那不管你训练100万次，它是永远不可能学会如何抓取这个躺下来的杯子的。但是呢，他们在这个研究里面，他运用到了这个跟 Nerve 相关的一个技术，等一下会介绍。他们运用这样子一个技术呢之后，就可以在少数的训练，我刚刚提到5到10次，而且都是杯口朝上的哦，杯口朝上的这样子的一个示范当中，就可以让他学会如何抓取任意角度的杯子，任意角度，而且是任意大小。你今天即使这个杯子变得比较长啊，或者比较短，它都是可以抓得起来的。让大家看一下，这个是他训练过程当中从来没有看过的杯子，他一样成功。再给大家看一下，那中间是在解释这个技术，这边先跳过，跟大家看一下它实际的这个成果。我当然也顺便讲解一下它里面用到的一些东西啦。就是首先你要知道杯子在哪，它是知道杯子在哪，它是运用一些点云的一些侦测，就是它这边所装的这些侦测器，它是可以侦测到这个杯子它的形状啊，点云，就是它的杯口在哪，它是可以知道的。那这边的话，它就是示范，就是人类去控制那个机器手臂。对，他说5到10次而已哦。然后5到10次，并且它的所使用的杯子种类就是左边这3种，那可以看到种类非常少。那他测试的时候，就准备了一大堆不同的杯子，而且啊，你看到有长的啊，有短的，然后这个把手的地方的形状也不尽相同。那他就让他测试，首先这个高的杯子，它一样可以正确的抓到这个杯缘的部分，然后把它放到这个架子上。然后下一个是短的杯子，一样，它并不会因为它比较短了而抓不到。正常如果你只训练一个正常大小的杯子的话，那这个机器人通常就只会抓到空气而已。但这边不一样，它可以正确的知道那个杯缘在哪里，然后去抓那个地方。然后这边的话就更厉害了，几个躺下来的杯子，它也一样可以，把它这个机器手臂转一个方向就把它抓起来。然后转另外一个方向也没有问题，那大小怎样也没有问题。一些很奇怪的角度也是一样可以成功这样子。然后除了杯子之外呢，他们还做了另外一组实验，就是这个抓碗的实验。那其实跟抓杯子也是异曲同工啦，就是它的这个碗啊大小不一样，然后这个形状可能差不多啊，形状有一些不一样的，就是非那个半圆形的碗也有，然后那个
大小不一样，角度不一样，形状不一样，那它同样都还是可以泛化到其他不同种类的碗上，可以成功的把它抓起来，然后放到指定的位置，这样子。然后这边是不同种类的瓶子，也是一样，利用同样的方法就可以。对，那这边主要的技术呢，其实是跟这个 Nerf 息息相关的。简单讲解一下，就是这个 Nerf 呢，它是我们刚刚说到是重建这个3D 的场景嘛，那这边一样，它只是它的这个重建的东西改变了，它是重建这个物体的3D 点云。比如说这个杯子的话，它点云可能是，哎呀，看错了。它点云是长这样子，那它就训练这个一个神经网络呢，去重建这个3D 的点云。那在重建的过程当中呢，它会得到这个一个点的它的特征向量，那它就用这个特征向量呢去求出就是需要抓取的那个位置。那因为这个特征向量呢，它是首先都是杯子，所以那个形状不会差太多。对对对，它就是辨识夹取地方的特征。没错，然后这个辨识夹取地方的特征，它还做了一些做了一些小功夫，就是除了杯口朝上的杯子之外，就是像是那个实际演示当中那个旋转的杯子，他们也对于这个旋转里面做了一些不变性的维持，就是不管你这个杯子是怎么样旋转，怎么样平移，它的都可以保持那个特征点在同一个位置。比如说它要抓取的地方就在这里，这个应该是要放置的那个位置。对，那这些特征呢是透过这个重建3D 点云来得到的这样子。那这边的话是跟 Nerf 是也运用了同样的一个想法，详细的话就比较复杂啦。它除了就是每一个点都有3D 的特征之外，因为要抓一个杯子，你还要知道它的那个除了一个点的位置在哪之外，你还要知道它的那个旋转的量在哪里。所以它实际并不是只有用一个点，它是用一群点这样子。那这一群点呢，是透过你要抓取的那个位置的那个附近去取出一些点，然后它把这些点的那个特征呢，全部集中在一起。就把这些点统合成为一个最终的一个特征，然后去运用那个特征来把这个杯子抓起来，这样子。那这个方法其实如果有这样子，我觉得就可以有这个研究的成功，我就觉得就可以把这个想法呢延伸到图片的领域，其实。因为图片我们知道，在那个 SLAM 里面也是有用到这样 descriptor 的一个东西，就是 SLAM 里面它是侦测那个嘛，比如说 shift 啊、orb 之类的特征点，然后去追踪那些特征点，来知道你自己移动了多少啊，然后去知道周围的点大概在哪里。那如果也可以用同样的方法，把这些特征点呢，从2D 的地方转移到3D 的那些点上的话，我觉得这个特征点的追踪可能就精确度会更加的高。但这只是一个目前的想法，可能实现我觉得也没有那么简单。好啦，大概是我对于这个的想法。那这个在最近就是推特上很多人在转推，所以我看到，然后觉得就很有趣，然后就在这里跟大家分享一下。现在全部都开源了，如果大家有兴趣的话，可以试一下这个东西。内容太难了啊，还是你觉得我要开玩游戏台比较好？稍微想一下怎么样让这个内容再更简单一点。不过因为我是比较喜欢讲这些比较难的东西的，其实，因
为我觉得简单的，就是大家都可以讲。那难点就是在如何把难的东西讲得简单一点。那可能再多开几次这样子的直播，训练一下之类的。我其实，关于这部分我想讲的，好像这2次直播都会大概讲差不多了。下次要讲什么，再想一下。大家关于今天的直播有什么疑问吗？或者是你觉得我有什么想让我讲的？就我也蛮想，就如果有人有兴趣的啦，我也可以做那种讲解论文的，因为我知道就是国外有些人他会就是讲解论文，那个就真的是就是非常难的内容，就是一篇论文，就是比如说我刚打开的，比如说就这样好了，就这样打开，这个论文可能比较慢，就是他就打开一篇论文就从头开始就是讲下去，而且他那个什么那个数学方面那个公式全部都一个一个讲，但是就是证明啊什么为什么是这样子，他都就是巨细靡遗的这样子说，觉得那样子也是就是可以学到蛮多东西的。不知道大家对那样子的有没有兴趣？我自己是比较偏实作方面，就是论文，其实我大概看得懂。那我数学的方面，如果有空有兴趣会研究一下，但是其实大部分时间我是数学，我就假设假设它是对的了，就是他都这样子研究出来，那这个公式应该是对的吧？那这样就直接用这样子，就不会想太多，就直接用。那主要我觉得有趣的还是把这些就是论文实际写成可以动的程式。那虽然说现在很多都开源的啦，但是很多开源的就是有兴趣，然后我想想看之后可能要怎么样呈现这个东西。我刚刚说到现在很多都是开源，但其实很多开源的东西，比如说我们就说 Nerf 好了，不知道大家对于读程式码有没有兴趣？我觉得这也是我可以跟大家分享的东西，因为我看过的就是这个深度学习的程式码啦，看过蛮多的。Nerf 的这个程式码是大概长这样子。我自己也是觉得，就很多东西都是，就是要怎么说，写的不好，对啊，可以说写的不好的地方，就是它可以运行嘛，但是就写的不好，你看需要花很多时间看，而且有很多东西都是很重复的，其实，但我也了解啦，因为他们研究者他们的目的不是写出一个很好的 code，他们的目的还是做出好的研究，那 code 随便都没关系，毕竟这也不是他们的产品。虽然他们是 Google 的什么研究员，但是都不是真正他们 Google 的产品，所以他们 code 想怎样就怎样。读程式码的入门教学，可以耶，我觉得可以，我觉得可以来做一些读程式码的入门教学。对，因为其实比如说你一个，也不能说初学者，初学者肯定看不懂。就是假设你一个，比如说对于 Python 好了，有一些基本了解的，可以分享一下如何。对，我也觉得，就是初学者不是初学者，就是你会 Python，那你一次看到哇1000行这么多行的论文，你可能也是一样不知道从何下手。而且尤其是又在这种程式码参差不齐的情况下，尤其很多都是其实写的不太好的情况下，就是学习如何就是
把里面有用的东西就是萃取出来，然后把没有用的东西删掉。我觉得会这个也是蛮需要的，因为在业界里面，我不知道大部分怎样，不过如果我是上司的话，我是不会允许我的下属是直接拿 GitHub 程式码来跑。Yeah, reading source code is really important. Sometimes I think it's most of the times actually, because the researchers don't focus on writing code, they focus on writing papers. So most of the time the source code is messy, like this one, even if it has 4,000 stars. 对，那我自己的话是会想把这些就是很重复的东西都自己重新整理、重新写这样子。我觉得对，以后也应该可以直播一下写程式写一整个，我觉得应该是会比较无趣啦。比如说，就像宾利说的，就是对读源码如何结合论文高效率去读。就比如说我看到这个部分这个，比如说这个那个程式这个论文它提到这样的模型，那我就先去找这个模型在哪，然后每一个 block 它对应到的是哪一部分这样子之类的。然后那个 loss 啊是定义在哪里，那是怎么样去训练的。话说要学机器学习的 Julia 推吗？Julia 我觉得 Julia 算是对比较新兴的一个机器学习的语言，它比 Python 好的地方是它跟 C 比较像，对，而且现在的话，但是其实现在的话好像这方面的资源没有太多，我觉得就是可能学习的部分会比较吃力一点。但如果你去学的话，我觉得可能未来会发挥出其不意的效果，就是，如果有一个东西只需要Julia 写，然后没有人会，只有你会，那你可能就就比别人多很多机会之类的。哦，对啦，现在还好，之前对，之前作者不会给你扣，对，现在的话开源就多非常多，对，Doom Leica 提到的是对的，现在开源，就让我们这些其他的研究者就是好过了很多。虽然写的不太好，但基本上大部分的那个论文里面的实现呢，都在里面可以找到。Type annotation 要加也是可以加了，但是基本上不会，只有在那种开源的程式码里会教，不是教了，会加。对啊，就是生态的问题，然后资源比较少。比如说随便举一个好了，这个是一个 PyTorch 的一个我自己在用的，那个资料库。啊，能不能直接找到？好，随便点开一个，对他们这种开源的就会写啦，就是比如说这个 image 呢，它就是一个 torch 点 tensor 的一个形态这样子，或者是这边好像都只有 torch 点 tensor，然后回传的形态也是 torch 点 tensor，就这种只有在开源的城市会这样子一个一个这么认真的给你每个都写好，自己写我自己也是不会加啦，顶多就是加在 comment 里面加，但的确在这里加的话可能会更具有可读性一点。
比如说这个 loss 就是 tensor 啊，这个 reduction 就是 string 这样子。记得学弟搞了半年无法重现。对啊，也有些是这样子，也有些就是他论文其实是不对的，也有的啊，也不算是屡见不鲜啦，就是其实在最高的就是什么 CVP 啊之类的顶级的学会也有些是作假的。哦，但你说 code 就是错的，那可能还好一点，至少他不是作假的。大部分 data scientist 根本不会写程式，要他哦真的哦，根本不会写程式，那他怎么做 data scientist？哦，之后比较需要的是研究算法，嗯，那也是，Julia 比较快，这个是对的，因为你可以直接从 C 语言去跟动它，Python 的话就比较难，你需要 PyBind，这正常人是不会去特别学那个东西。哦，对，但 Julia 的话，我就不知道资源多少了欸。Julia Learning，稍微进阶的概念，不要 copy paste，好好命名这一种。叶子果酱应该是机器人，但是机器人也蛮大的，控制方面的嘛。Julia for Data Science，对啊，对，就是如果你有就是实际要在什么上面运行的话，你就需要把 Python 移植到那个上面可以运行的程式嘛，就需要多一道步骤啦。但我们如果只是在自己的电脑上研究有成果可以跑就结束的话，那就好。Python 主要是这样子的。数学的函式蛮全的，全的话应该我也不知道，但应该有像 NumPy 之类的东西控制嘛。Is Julia easy to learn？认知跟控制之类的，真的。Is bad？OK。哦，Python 直接结合 ROS 可以做啊，可以做，但就是效能的部分并不会太好。就是我们实际在那个车子上也是，目前是这样子啦，用 ROS，但是就是我们现在的话，速度要求没有那么快，毕竟只是一个试验阶段，所以对速度要求没有那么快，我们就用 Python 写的话，就是不用想太多，直接用 ROS 那就可以了。但是如果你要追求就是比如说 real time，你要30 FPS 这样子的去算的话，那你就需要移植到别的语言。呃，对，就是主要还是速度的要求，如果有要的话。It's powerful and fast。哦，这个有深度学习的吗？我不知道哎。Call other languages libraries
嗯，哦，今天不知不觉也播2个小时了，不过今天想讲都讲完了，这个 Nerf 应该讲到这里告一段落这样子。对，这回去会想一下今天你们给我的一些建议，就是读一下论文啊，或者是读一下程式嘛这样子的直播内容。对，因为我感觉这个也是就是自己在写程式的时候会遇到的一些麻烦。有时候并不是你不会，而是你看不懂，看不懂那个写的人在写什么东西。那怎样高效率的看也是蛮重要的。对，今天大概就讲到这里，大家还有什么问题吗？对，然后下礼拜又要开又要开玩乐台了，查一下 Hacker News 什么东西。下礼拜一又要跟天璇开那个中文学习台，他就突然想到一个很妙的点子，然后就找我。然后对，因为我现在日本，然后下礼拜那就圣诞节嘛，然后之后我们就会放那个年假，可以说是年假，因为日本没有过年，所以对，日本没有过年，所以他们是在这个12月底1月初的时候会放一个很长的年假。那我下礼拜就最后一个礼拜上班，然后之后就开始放假。放假的时候就不知道会不会开直播啦，但大部分时间应该都会来开始写程式。就是我之前有说的，我想要复现一下这个 Roll Nerf 的结果，因为我觉得它这个结果真的做得很好看，就是可以在黑暗的图片当中学习到就是实际的场景，然后可以做很多特效。讯息被干掉了，你发的是连结吗？连结的话是没办法发出来的。Game seems to be another great topic. Yeah, game, yeah, it's really great progress recently, but I'll try to. So I don't really focus on that topic now. 对，现在 Game 的进展也是很厉害，而且有很多我现在查的 Game 通常都是加这种 Nerf 的，就是什么 3D consistent 啊，就是 Game 大家知道是2D 的那个生成的图片嘛，但是现在有很多就是加入这种 Nerf 的一些想法之后，它就可以生成那种同一个人，然后你从不同角度去看他，啊这个人是假的啦，这种不同角度去看他的时候，那个人还是同一个人，并不会因为你看的角度不一样，他就换一个人了。Thank you for coming。来一下 Turing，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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机器学习资料库。是哪一个啊？Hacker News。啊，Doom Leica，你说的是哪一个？Turning 还是 Turning？
也不是。你说的是哪一个 ？Julia。Julia 女神风什么意思啊？这名字太市场。要不你想贴的是一个网址吗？可以把网址分开来打。对，然后说年底的计划应该是会尝试写这个程式，把这个结果复现出来。Turing 点 ML。哦，Robust Efficient Modular Library。这个的话是什么？Julia 的程式语言。点 JL。哦，那看起来 A* 也蛮多的啊，那应该还蛮不错的吧？不过他们有一些影片的教学嘛。那 Getting started， 先 install Julia。Probabilistic programming。哦，他这边都讲一些采样而已。之后看一下这个到底在干嘛。Turing language。这个还整理蛮多的这里。这个叶子果酱也可以来看看这个在干嘛。好啦，那今天谢谢各位来陪我，下礼拜一开始开游戏台来学习中文。因为现在就比较少开台，大概1个礼拜开一次。晚上要做一些别的事情。好，那这个的话，对技术台的话，下次希望1个礼拜，也希望1个礼拜开一次啦。对，但是对就不要写太多程式的那一种，写程式可能就比较无趣。对，想一下刚才大家说的一些意见。好，之后开始学的时候去看，好，加油。那好吧，那今天的直播就到这边告一段落啦。那谢谢大家的参与，那我们下次再见啦，拜拜。Many thanks. Hi, good night. 大家晚安，拜拜。